峨眉属于丘陵地形，来到这里可不能错过风景秀丽的峨眉湖，因为这里就是水库上游的集水区，不能过度开发，所以很少人为的破坏，也因为这样才造就了如此自然的生态哦。嚟到峨眉呀，就會向蘇安陽種下嘅點車，佢係背後一嘅民宿都冇咁樣哦。看那個去安陽嘅建築風格，留一般嘅就係冇咁樣，行卡有現代感，都帶地都可以上來用，同上一啲嘅。哦，條間喲，你好，到到丫頭皮嘅風格很強哦。種下些樣人啊。哦，種下嘅甘肅老城市正經就係冇咁樣。係啊，其實較安全啦。還有個喊那這樣的蘇山圖你看哦。正經啊，好啊。挺愛行哦。嗯哼。一片青山绿水之中，一个简约的灰色建筑脱颖而出，好聪明的设计哦！简单大方，令人想要多看几眼，却又抢不走这个湖光山色的风采。这里不只是一间民宿，还是个景观餐厅，坐落在峨眉湖中，每个角度都不失浪漫哦。民宿，我今天帶你來看你今天入住的房間哈，然後應該來到全民宿最正那一間哦。正經啊！咱頭前咧峨眉湖，哈。頭前咧峨眉湖。係，啊個山啊，就是看山，看見的山。哦，了都要自行開發獨佔哈。正經啊！民宿啊，突然攞尾花，攞尾風景行啊正哦。正經啊，好似那個風動清涼啊。係啊。然後我試嘅啲油桐花可以看山頭拍拍了嘛，嗰全部油桐花。啲油桐花已經可以。係啊，我不怕咩油桐花，我民宿嗰條咩油桐花咧，係有包包嘅哦，可能加2禮拜後是會開嘅。就會開到動到嘅。做嚟啲草咧，我冇條做嚟看夜港，看神，看夜港東江哦。哇，行咗嚟看夜港流神咧哦。係啊，來到呢啊，所以就好好享受種下嘅點心哦。正嘅，來到呢，種下嘅成塊毛橋咯，愛好好享受種下嘅點心。係啊，嗰度要看下那點哦。佢阿娘嘅風哦。係啊，當松爽哦。春天嘅風。陽光照射下，湖面波光粼粼，景致相當迷人。用蘇種下嘅點心，真是令人心曠神怡。